Leo 聊世界，天天都不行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 今天来看立陶宛人对上越南人，这场比赛是神爱写的阿拉伯地图。先来看一下大约出生点位九点钟方向的立陶宛人。立陶宛人特色呢，是他的圣物每捡一个都可以获得骑士加猎骑士的一点伤害值，而且他的矛兵跟枪兵的移动速度特别快速，所以在封建时代也适合挡枪矛战术。那立陶宛人的工兵路线稍微弱了一点，但是马弓路线可以稍微考虑，毕竟有三级射、三级防，而且也有重装马弓、拇指环，这些该有的都有。虽然没有安息人战术，对上对方的枪兵时会稍微弱了一点，但我觉得问题不大。后期也有火枪、火炮可以做使用。那我们接下来继续介绍右边的西托，选择了越南人。越南人特色是他的经济科技研发速度非常快啊，是两倍的研发速度，不管你是要点三级农、三级农，还有这个手推车轮走都是很快的。所以现在越南人的 meta 打法都是封建时代啊，上去之后有资源了就赶快点手推车，这个经济差距会滚得很快啊。还有生城堡 slice 早点点下手推车也是不错的方法。由于他的经济科技呢都不需要木头，只需要食物就可以研发的关系，所以省下来的木头多转些肉出来，经济会滚雪球滚得非常快。后期的越南人呢，可以选择打枪兵配强弩马弓路线，都是非常适合，或是打这个420滴血的大象也是可以考虑。轻骑兵部分也有三级马凯，要反制对方的战矛兵也是 OK 的。后期有火炮工程师也可以用，这旅客计划稍微不太行，没有救赎思想哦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两边地图。西托这一把黄金在前方，下方有黄金，左边有黄金，上方有石头。好，这里有石头。OK， 那看起来这个地图不太好防守的样子。正面的话都是非洲大平原啊，空空的啊。但是要小围的话，问题是完全没问题的啊。这边稍微围一下，这里围好，围好，这边拉一条线，直接守住啊，就可以围好了啊。整体来说，小围部分是没问题，大围的话需要非常大量的时间哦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 Hera 这边的地图状况。对啊，地图状况这边是石头在这里，黄金在后方，右边有黄金，下方一块黄金，这两块副金蛮难受的，都是面向对手的方向啊。而且这个石头也是哦。不管怎么看 ，Hera 这一边只有前期会比较舒服，中后期如果被控金的话，会非常的难受。下方还有一块石头，哦，离得有点远啊。我觉得这个地图看起来是稍微能稳啊。但要大围才会比较舒服啊！啊，这个要围的蛮大的。那如果要小围状态的话，可能就是啊，这里围一下啊，围一下啊，然后这边稍微围啊，这里围一下啊，这里围一下就可以围好。但不管要大围还是小围啊 ，Gera 这边要围加的成本会高于西托这里啊。西托这边的黄金点矿其实跟 Hera 也差不多，两个也都是在前方，但这个就是有点偏后方的位置，也不算是完全面向 Hera 的那一方，所以我觉得地图方面西托是更具有优势一些的。但是 C 帝国并不是看地图就能取胜的游戏，所以我们还是要来看一下两边的中间的转兵摩擦，还有这个判断什么时候该农，什么时候该专本，该转这个兵出来哈。好，西托这边是点了20批，哎，这个是要打直城吗？哇靠，怪怪的哦。21批点封建，这个难道特殊战法来了？好， Era 这边是打一个18批偷织布的一个升级。好，织布技术封建时代再点，但是这边补了太多木墙的关系，马厩会 delay 到一下。好，这边突然不想打马厩了吧，开始转伐木技术，地农也要点吗？好，选择了把家里大围，你是要走枪矛，直接补个射箭场。好，那越南人上去就是点了一农一木，哇，这科技研发的速度超快啊啊！好，上去之后也没有补射箭场，直接开农撒农田，后面的绵羊还没有吃完就在撒农田了，哇，这个经济开得很快啊，甚至他还在偷织布啊，这个人太偷了，太狠了，这个男人上封建时代织布也不点。好，后面补了一个，哎，又补了军营，双军营，
这有没有可能是西托这边的失误呢？走双军营，越南人走军营路线，我想不到能打什么。好，这里补了一个马厩，我怎么觉得是他忘记了？双军营，越南双军营策略，有这种打法？难道是新招？就算是新招，我觉得也不太可能能打出什么东西来。没有看过，这真是没看过，未知的领域啊。好，后面补了一个兵工厂，准备要来升时代了。哇，这边也是 ，OK， 大围之后果然是这样子围啊！哇，这个大围真的是太花费资源了。哇，这边资源量也被对手反超回去。好，城堡时代补下，两边打的就是一个农，没做什么事就是农。好，出来挖金矿的时候才补下织布技术，后面补了一个射箭场，但是已经被侦察到了。那很有可能是走马弓路线哦，因为立陶宛人的骑兵比较强啊。那越南人走马弓的话，会容易打出优势来。好 ，Hera 不知道说什么。那 Hera 这边点下城堡时代一级射也点了。现在越南人城堡时代还有30秒左右的时间，马就开始转落马。诶，转肉马这个是什么情况呢？双金云之后转肉马射箭场，怪怪的啊！等这个马就，我以为他是要点品种跟跟踪技术转马弓，结果也不是转马弓。那 Hera 这边可能认为对手是转马弓路线哦，转了一些枪矛开始前压。好，枪矛前压是立陶宛的不错的打法啊。这里有点尴尬，没有兵可以守。好，这里直接撞到 ，CC 可能会盖好。好，继续骚扰，开局就是双 TC，Hera 看到对方开 TC， 自己也开了一个。好，现在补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，现在出个弩炮驮车就可以挡住热射兵的骚扰。但现在战矛兵好了，村民被打得有点痛。好，这里是选择了投石车。好，前面补了一个修道院，要来赶快前期双 TC 修道院 BK 点生物的流程。好，火车砸了一发，直接逼退对手。这里补了一个房子。好，现在西托有点卡人口。好，双 TC 也补下，两边前期打得很浓。哎，怎么有洞？这里有洞哎，他怎么进来的？啊，他这个轻骑兵怎么进来的？好，那越南人这边是打了一个圣物轻骑兵开局流，想用轻骑兵阻止 Hera 这边去捡圣物的一个流派打法。那这个流派打法是比较没有办法做出强大的压制力哦，但是防守来说还不错啊。那防守为什么不错呢？是防守对方的僧侣减生物不错啊，这面的话是比较难扛住的，可能还是要转马弓会比较适合。好，现在僧侣还没有捡到任何一颗圣物，现在落马一直在绕，看圣物在哪里。现在这里要骑士才能护驾僧侣把圣物捡回家，对于 Hera 的操作来说有点压力，但是这里不错，直接换掉了一台投石车。好，上方的圣女赶快捡走，后方还有个生物，还不错，中间这个生物也很关键。好，要是 Hera 能拿到三生物的话，对于后期哦经济打法都还算不错哈。好，这个生物很关键哦，落马要来了吗？结果骑士被招两只，哎、欸，怪怪的，怪怪的，骑士在上前，哇，又招到三只骑士，全数被招降。哎呀，这一波有点炸裂，但还好，最后这个僧侣还是把圣物搬回家了。好，马弓过来了，现在马弓还没有点品种，西托这里要赶快补品种会比较好，不然马弓是很难成型起来的。目前圣物呢是点下了一个而已啊，捡了一个。好，这一坨轻骑兵想要上来处理僧侣，但僧侣只被拿掉两只。
第三只想要高打第一，但是没有秀成功。好，那这里果然点下了品种。但是马公刚被自己投石车砸了一发，虽然有点残掉了。好，越南打马公配枪兵，这是立陶宛人最讨厌的组合。这里要打这个组合，最好的方法就是出战矛兵，大量 A， 还有投石车。投石车现在也不太好打赢，僧侣的部分招降一下。好，找到骑士，骑士上前开打，投石车要不要先处理？投石车直接砸了一发，这里想要盖城堡，后面直接上去扁房子，不太对，低打高，解掉投石车，但右边投石车也解掉了。这一波 Hera 成功反杀瓦西托，是怎么反杀回去的、啊？有看没有懂啊？只看到投石车两边投的非常漂亮。哇，神女最后招降到把刚刚失去的骑士全部招降回来了。西托这里没有神女的关系，刚刚招降战士有点打输啊。好，但现在骑士现在伤害很高，加三点伤害值。13点的骑士伤害。好，轻骑兵撞到马弓脸上，损失掉了三只，后面补下了一根城堡。越南人这里87寸时候点下了帝王时代， Era 这边也是87寸，但是点帝王还需要点时间。上方的马弓想要进来，但好像有点难打，骑士在上面驻守一下。好，帝王时代还有三分钟，火推车也好了。OK， 打破了这个房子。进来之后要小心。好，僧侣逼退。现在越南这里也不能大打出手，因为升帝王时代途中待会还要升重装马弓三级色化学，待会要存一些资源，而且巨型投石机哪时候出也是个问题。现在还是要把马弓的数量先稳定起来。对吧，这边点下了二级马凯。那这场比赛是 Hera 跟西托的最后一场比赛啊，所以也就意味着这场比赛谁拿下了，所以就是可以晋级了。因为现在这场比赛也来到了赛比赛的尾声了，所以这场比赛蛮重要的，但是我也不知道到底谁输谁赢。现在情况是西托看起来有优势一点啊。对吧，这边马弓对打的话，待会金冠塔盾哦也要早点点，然后赶快转战矛出来才有可能守住。但如果战矛转太多，又没有骑士作为主力的话，越南人又有可能从这面直接碾过去，也有可能啊，例如火炮啊或者是巨头直接一直陆陆续续拆进去。但这里不转战矛好像也挡不住，这些出骑士出来可能都被秒掉。好，神级马凯，立陶宛的僧侣要出来了。僧侣科技是全满状态，但是现在僧侣出来也不太好打。Hera 这里不想要转战矛，这个修道院要是被打喷出来，三生物没了，伤害就会下降哦。那 Hera 这边也打不了，没有重装骑士升级。觉得西托这一波有点打错了，没有先打修道院。还是先打城镇中心。好，大会再聊，赶快先把这个生物捡起来。好，这一波盖堡应该就会稳定前线的位置。好，可以招降逼退对手，三生物打喷，赶快把生物捡回来。城堡允许捡生物吗？这一发好，捡了一个，这个不捡，这个不尝试一下吗？从这个边边角角捡一下。好，及时拿走两颗。我方骑士想要去绕干，
结果被西托的枪兵抓了个正着。我的天，西托居然预判到了 Hera 的进攻路线，太厉害了。好，西托这边打下了大枪兵的升级，枪兵配马弓，这个组合只怕战矛，但是 Hera 战矛现在才在慢慢按，这些场的产能不太够，化水三级色工兵铠甲都还没有点下，农田部分也是缺乏了很多，赶快撒一下农田。好，下方的枪兵稍微骚扰一下，后面补了一个新的城的中心，好，再稍微农一下，但是进攻节奏并没有被打断，还是很努力的在攻城。这时候西托看到了这一坨重装骑士往扎里冲，扎里赶快帮一些枪兵守住，应该就没问题了。好，但是西托是决定用马弓去追重装骑士，因为前方现在有战矛兵的关系，不想要让马弓去面对这一坨的战矛。来，结果战矛几点没有射好，直接死了两只。重装骑士直接上前，想要收掉三台巨型投石机，后面马弓在射，但最后只换掉了一台。好，枪兵这边应战，后面城堡快要盖好，西托这边推进，给的压力也很大。那越南人要打战矛兵的话，也是很有优势的，帝王战矛甚至比立陶宛的战矛兵伤害多了一点，射程也是多了一哦。所以如果这边转战矛的话，越南人也是完全不输的状态。好，生物再次打喷出来，修道院要继续往后搬咯。上方的落马开始抓到了一些村民，好，村民出123寸对上119寸，正面的巨型投石机两台可能要被拿下，枪兵数量太少肯定守不住。 OK， 拿下两台巨型投石机，终于可以暂时挡住对方的进攻。伊罗现在一直被成防守式，现在要打得赢对手可能要多多骚扰，但是西托家里的防守做得很不错，后面补了一根城堡，家里一直有枪兵在巡逻。欸，但他把巡逻的枪兵全部拉到前线了。好， Hera 这边也点下了工兵铠甲，好，这一坨战矛兵直接用火炮想要逼退，枪兵当肉盾。好，招抢了下，但是马弓可以顶掉僧侣，最后只被招抢掉了一只马弓，剩下火炮在后面稍微砸下后方的战矛兵。好，三级弓箭甲终于有了，但战矛兵的产能不够，黄金也来到了极限， Hera 这边要守住正面相当不容易。越南人点下了工兵弓箭铠，步兵铠甲，好紧张哦！我怎么觉得黑瓦好像要输了？不可能吧？黑瓦会在这边陨落吗？都还没有到决赛局，难道西托要凉了？不，难道 Hera 要凉了？依托好像有点猛欸，哇，这个修道院看起来两个生物救不了了，完蛋，一旦生物移掉，立陶宛的胜率就会大幅下降。好，这个生物现在越南也没时间去捡，这样大量枪兵直接冲进来，只靠战矛兵还是有点吃力，对方的火炮给的压力非常大，落马可能要先捅了一波，找个机会去抓火炮才行。好，但是 Hera 这边坚持不收村，可能这里一收村可能会让自己的经济变得更糟，但不收村，村民可能会死伤更快。
但还好，身在越南只点下了一功，枪兵要搓村民搓很久才能搓掉一村。落马终于来了，先抓残血的换掉两台火炮，第三台应该有机会。但是落马好像闪过了枪兵的伤害，直接后面直击残血的火炮，火炮这边插一刀没能拿下，吐了。好，火炮这里有机会，往前，有快炮，一换二 ，Hera 有机会了。一个火炮，关键关键。OK， 后方的挖金矿村民目前还没有被发现，但这边只要一经过就会看到，哎呦，上面有人在偷采、盗采黄金啊！好，越南这边转出了重装骑士。现在的越南打法越来越多变化，连骑士也越来越能常看到了啊。好，补下了马凯，现在只差一个三级马凯，重装骑士就可以点完所有的防御力了啊。好，立陶宛终于点下了塔顿科技，战矛兵最怕重装骑士，但是就算对打战矛，越南人应该也是不会输的，是吧？光射程就有优势了。好，四只肉马抓到了后方伐木工，我们赶快回首一下，这边挖金矿的村民直接被重装骑士打了回去。Hera 圣物又重新补下 ，OK， 两个圣物又拿了回来。这个圣物最后稀突却没有拿走，难道是觉得 Hera 刚刚就会投降了吗？这个圣物没有捡，感觉是失策了吗？好，下方的巨型投石机尝试攻城。二级马凯，现在才补下，战矛兵的伤害是7点。现在重装骑士防御力没有到6点的话，被打还是会痛，所以战矛兵现在打一点，还是有4点伤害值。重装骑士上去，直接收掉了一台，第二台巨型投石机有机会吗？感觉可以，重装骑士两只立大功，最后城堡守了下来。Hera 这一波转出了大量重装骑士。下方的骑士抓到了非常多的村民，三级马凯终于补下。待会即使越南不出重装骑士，也可以转肉马打这些战矛兵的。连三级马凯的轻骑兵哦，也是拥有高远防效果，远防6点啊。7点战矛兵怎么打都是一滴。好 ，Hera 这一波有点反打的迹象，但这一波黄金可能有点难拿。对方重装骑士有点多，大量枪兵要先来防守才有可能守得住。好，重装骑士先上前应战，枪兵姗姗来迟，村民想要硬盖，后方战矛兵大量输出，这一根城堡可能是关键，如果盖不起来的话 Hera 就有机会，但是 Hera 好像没有办法扛住左边大量的枪兵，后面还有一只骑士在偷砍村民，这根城堡还在继续建造当中，要不要拉更多村民过来建造呢？好，咱们有一波小小交战，大量枪兵直接抓掉 Hera 这边侧面的大量肉马，这边后肉马好像没有空的关系，直接硬吃，吃到头破血流。结果下面这些枪兵也是继续往前贴，又抓掉一些重装骑士。好，这个城堡最后只剩下一个人在盖。好，那好像能盖好了。好，这边枪兵继续给压力，两边枪兵继续往前戳。好，塔顿技术好的战矛兵远防高达10点，越南已经不出马攻了，选择转出了枪兵配骑士的策略。好，这一撮枪兵怎么又戳到一堆东西啊？ Hera 这边落马送的有点多啊，这个集结点没有设好，越南人集结点就是一直往前 A， 结果一直 A 到 Hera 的落马集结点。哇，这波重装骑士好难缠。好，这根城堡盖好，两个矿区拿下 ，Hera 再一次断金了。没有黄金的情况下，甚至连大肉马的升级也没有办法升级上去。尤其立陶宛的肉马升级又需要800多块的黄金，800块的黄金才能升级波兰一骑兵。所以现在 Hera 要赶快把黄金给买卖一波吗？但如果买卖的话，可能连垃圾兵都出不起了。
那立陶宛的枪毙路线也没有三级的步兵铠甲的关系，所以遇到一般骑士对撞的话，或是枪兵对撞都可能会打输的状况，甚至连二级攻都没有。立陶宛并没有打算要转出大枪兵，越南人转出了更多的重装骑士，想用骑士拿下对手。好，现在村民数下降到只剩下100村不到， Era 经济开始受到了大量骚扰。好，后方轻骑兵又抓了几村，哇，四处着火，好烦好烦。好，正面的37只战矛现在没有办法守住正面吗？好，来了斗马群，轻骑兵过来突围成功，两台巨头没了。好，一台可能逃掉，那另一台没有办法。好，这一坨落马好像也没控好，怎么又送掉了？这一坨落马应该可以直接走到对方家里去才对。好，上方又是一波论战，后方家里又受到骚扰，原来是多线进攻的关系，让 Hero 有点忙不过来，落马送的有点多，下方的枪兵一直戳进来，剧情投袭再继续攻城，下方的农田区已经被控住了，已经没有安全地方可以伐木，现在伐木工全速没有办法正常开挖，下方这一坨重装骑士把 Hera 的经济完全打乱。但是 Hera 并没有放弃，还在继续攻城当中。皮托这边转出了毛相夫，难道这里你还要打420滴血的毛相夫吗？有没有可能真的能打得出来？要不要点一下？已经点一下了恰特拉伞啊，精锐还没有点下而已，精锐再点一下，哇，这个就很猛了。好，那下方的经济全部被控住，农田全部没有办法开采。Hera 村民数已经跟对手快要来到差距一倍的村民数。好，这里直接用僧侣招降大象，难道可以用大象反杀吗？好，这边招降又被招到了一只。越南人点下了虔诚科技 ，Hera 这边要继续按僧侣才行，不按僧侣的话。没有办法挡住大象的进攻，可是现在不要说僧侣了，现在自己要按其他东西都很困难，只能按肉嘛。哇，这个大象好惨。好，大象又继续叛变，但大象数量够多就不怕被招降，这是我们群内很常讲的一句话。如果怕大象被招降，那就肯定是大象不够多的问题。看来西托表示同感，我也这么觉得。一直出大象，一直爽，哇！不怕被招，直接同胞这些僧侣。哇，这个大象好痛！哎呦，找到了一只大象碾压，基瑞毛相夫出关了。420滴血的大象已经在我们频道上很久没有出现了，没想到这一次出现居然是 Hera 的最后的比赛吗？这场比赛中看起来是有点难回逆转了，大象都直接撞到了后面的战矛兵，没有转出枪兵的 Hera 这边要转枪兵也不太可能，我们恭喜西托拿下比赛的胜利。Hera 这边打出了 GG Nestan， 哇，没有办法 ，Hera 这一波只能说他尽力了，尽力了。那最后是由西托拿下比赛的胜利。那巨楼战队在这次的神爱血的比赛里面呢，已经全速阵亡了啊，全速阵亡了。Viper 被米亥给打爆，西托打爆了 Hera， 巨楼两位传奇的大将都被。这两位选手给打掉了哈，真的觉得西托在最近的比赛里面跟塞巴斯汀一样都有明显的成长，那最意外的黑马应该是米亥啊，米亥也把 Viper 打到头破血流。我们来看一下经济啊，经济的部分是由西托拿下资源上的胜利啊，资源全移。
Hera 这边呢，黄金是输了大约6000多，石料输了4000啊。越南这边控兵阵是控得很好啊，控湖也是啊，这跟城堡真的很关键啊。要是城堡没有办法盖起来的话 ，Hera 可能还有机会啊。没有办法，那一坨大量的枪兵，自身立陶宛这里没有办法快速反击回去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哎，经济刚刚看过了哈，好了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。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请记得帮它订阅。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